大皮豆，来吧！今天吃饭啊，不放出来了，就在里边吃吧。接着啊，一顿两个鸭子。皮豆在家吃东西就是慢啊。这个吃东西也没啥技巧，皮蛋儿，你那爪子要那爪子干啥了？不行就剁了吧，对吧？你这个吃东西拿爪子踩住，一撕，多好吃啊！你这家弄的，是不是？一点点嚼，嚼半天嚼不烂。皮蛋儿，皮蛋儿，你拿那个什么，拿爪子搭住搭住，吃得快。皮蛋儿，拿爪子爪子，能听懂我说话了不？皮蛋儿，拿爪子踩住。你得年纪轻轻的吃个。吃个东西像老头一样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龙啊，又来看大皮蛋吃东西了啊。今天还是这个整只的鸭，嗯，下次不行给皮蛋分割一下。我看他嚼半天嚼不烂，是吧？这个吃东西也慢。皮蛋还没有那个雪豹球球会吃呢。那俩吃东西拿爪子往上一搭，对吧？你看这个正大个的吃个小鸭子吃半天，你咋了皮蛋儿？你是让咱家粉丝多看你一会儿啊？是吧皮蛋儿？拿爪子踩住，皮蛋儿，拿爪子踩住，笨死了，你笨死了。哪天把我给整生气了，我跟你说，皮蛋儿啊，不要你了，是吧？跟你说了，你吃东西的时候拿爪子搭住搭住，那样吃得快。吃个鸭子就跟吃棉花套子一样，一直嚼不烂了。爪子要爪子干啥了，皮蛋？要爪子？啊？皮蛋，爪子呢？爪子？我说的话你是一点也听不懂啊，皮蛋啊？要前面那俩爪子干啥了？啊？要前面那俩爪子干啥了，皮蛋儿？摆事啊？啊？这四个爪子就是走路用的，别的不能干是吧？看来这一个鸭头。换了一个小狗，早就吃完了。你在这细嚼慢咽的，我就替你着急，是吧？你说你这俩前面这俩爪子，这是谁吃饭不用手啊？啊？谁吃饭不用手啊？皮蛋儿，皮蛋儿，皮蛋儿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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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搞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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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你这吃个饭我得给你在旁边加油啊，皮蛋。阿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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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皮蛋皮蛋皮蛋，阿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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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吃个饭吃个鸭子让皮蛋快气哭了。皮蛋皮蛋，踩住踩住踩住，拿脚踩住。你说你那个大爪子，那么大个爪子在那闲着，踩住啊皮蛋，踩住踩住踩住，阿嘎阿嘎阿嘎，皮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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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砍皮蛋皮蛋，大家这就吃得快了哈，马上要干完啊，第二个鸭子马上要干完。皮蛋抬起头来，皮蛋抬起头来，让我瞧瞧皮蛋，抬起头抬起头来，让我瞧瞧皮蛋，吃饭就是笨，不会用爪子。这大皮蛋啊，这个吃东西就是慢啊，打架你说说吧，没啥技巧，吃个东西你说这俩爪子要那俩爪子干啥，对不对？还没有这个小狗会吃呢，两个鸭子都吃老半天了，吃吧，慢慢吃吧，好好好品品滋味啊。皮蛋，我也不催你了，以后啊。好，这回吃完了，两个鸭子干完了，这个习惯嘛，哎呀没法说你了皮蛋，这家是每回吃完东西了以后都得往这个食物上撒个尿，啥意思啊这是啊。